各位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今日咱来读这个教育部的朗读稿，115年度的这个中华民国每一年年底12月拢会举办这个全国语文竞赛，所以全国语文竞赛当然可能是中语有嘛吼，这常在是免讲的，然后嘛有台语嘛。台语的部分，伊就是有针对朗读、演讲、字音字形。今年敢若增加一条做写作的款，敢若是安尼。所以我就讲第一个啥，这个哩教育部有这个认证考试，我拢来当做要读这个朗读稿，正做准备考试的。所以有兴趣的朋友去网络顶管应该会使找到吧。应该袂讲太困难吧？我哋我来做一寡资料的连接，看下。好，这个我放双仔文博书第一个丁仔花日子还是啥物会？我伫双仔文博书有一个叫做台语做伙算的网站的款，所以伊原来嘛有真侪这方面的资料，所以顶管这个连接是115年度的朗读稿的文章，当然因为进校热吼，校热各县市各级的学校，就伫咧找迄个啥选手，所以伊就咧训练选手，要有一寡资源，所以中央文博书伊就敢若甲遮的朗读稿标示迄个叫做变调符号项，敢是会使安尼讲，所以可能顶管这连接会使拢参考。然后确认我那嘛打一寡，我会使找到一寡资料呢。确认我打一届，这个中央文博书伊针对115年度遮的朗读稿，我伫网页就是无变啦。我昨当时看，敢若是高中，就是学生组的朗读稿应该拢标示完毕啊。当然，各所在原来嘛有家己的腔口啦。所以中央文博处嘛有咧讲，迄顶悬的指示还是提示，有讲应该就是照你迄所在的腔口去读念，就无问题。当然，若腔口较特殊的，佮拄着评审老师无遐在捌，有可能去用抓出来是安怎？这嘛毋是无可能。总是理论上即种代志无应该发生啊。毋过，当年敢拢，最近敢若较无啊，拢是较过去的状况，有听伊讲是安尼是。所以，因为我第迄个是，YouTube 原来嘛有开一个频道，YouTube 顶悬的资料当然就放较侪连接。那 Clubhouse 即搭遮伊常在敢若语言，敢若语音尔，所以文字的部分就爱去确认拢看拢找。我就讲迄个中华文化书因迄个伊提供迄个连接是上后壁敢若有去连接到迄个啥，敢若是金平遐，我袂记得，因为听起来看起来就是国小、国中、高中拢有无共出版社伫咧出遮的教科书，所以出教科书了后，当然为着要比赛，所以嘛甲文稿提供，然后有文稿了后，还佫有声音档，所以目前看到迄个金平顶悬的声音档，可能佫差几片来看吧，因为还未提供的原因，有可能就是当咧处理，或者是还未找到老师去读念，所以可能就是安怎讲，拢参考吧。然后我佫打一个迄个啥，中教台黄丁老师因进前我那嘛提供，只是较歹势是我最近无去遐看，我无真确定遐连接敢安怎完在啦吼。
所以拢参考。所以伫我就讲啦，都喊来拄好，时间来拄好。台北时间暗时9点至10点，社会来遮读寡册。大概到后礼拜吧，是不是？后礼拜进前，即个教育部考试进前，大概会继续读即个农学课。当然，即波115年度大概按国小开始读，可能反正读到国中线吧，可能是安尼吧。目前预计是安尼。当然，然后其他的状况，则个另外拍算。好，那9点进前呢？9点进前，随我，我就继续来读这个那春水的第3本小说《开花结子》。这《开花结子》不哩啊精彩嘛，我读不完了。好，我就继续来读落去。迄天我是漏到什么货？袂记。继续来读。2天后，剩几分目的光照。叫一个姓吴的老师带伊为北投来看金鸡啊！好佳在迄天无互当地家讨安家费阿伯啊当着，因迄个越南仔某大喙开开，毋知要安怎烂早，嘛袂晓开喙家讨钱，就目睭紧紧出在光照，用双手做告白，扛去伫3楼去看金鸡啊！金鸡也会认得光照的形影。袂堪伫看到目睭前即个小弟的狼狽款，一个是病风半睡，一个得要青梅的两只茶啊，靠伫眠床前半梯倒，四肢手骨冒条条，哭甲真凄惨。过一困仔久，两个人有较定着淡薄啊。金鸡无事无别，牵对16当前家己的旧厝，互银行拍卖的代志遐去。好伫有你来乌演，摕钱甲厝标落来，阁互我无聊带到单，即个温情真正无法度害啊！后世人我才做牛做马来报答你。哪讲目屎哪为喙皮管啊垂落来厝皮顶，一撮一撮切甲袂得力。光照即世人也袂当着。光照即世人也未当着金鸡有故意良善的时阵，偏偏伊安尼第嗨第闹，随互伊想着足成灯火尾内倒光的细面，煞连伊嘛目眶拢红起来，差一时仔就开声大哭。金鸡顺嘴阁问光照讲：恁某阿梅过身了后，你敢有领着伊的抚恤金？会当领10当尔，早就过啊。现此时我颠倒第一领加收入户的补助金，看病就强要无够，搁较免讲是坐远途的火车来看你。若毋是吴老师驶车载我来，紧缩就无法度家己拆票搭车，甲安尼来，紧来去死的凡事较快活。金鸡听煞搁后定起来讲。阿姊听甲足毋甘，我若花目睭钱，我若为下包啊认一沓银票啊，拄互光照讲，这3万块算我一时啊心意，补贴你甲迄间厝标落来，互我无聊带15当，好无？光照看到规沓的银票啊，目水随金角会发光，哪伸手歹势去指，哪阁讲你较有遮的钱咧？3工前，因子来看我，吩咐我爱欠仔用。我想讲，打规身躯就袂叮当啊，是要安怎欠咧？过去拄互你替我欠起来。光照即时阵，即时想着钱，敢落伫家己的手心，爱紧来选，较袂长暝搞梦，就赶紧徛起身讲，阿姊，我还有代志先转去，你爱保重。金鸡拄钱互光照，会即出大戏。阿宝啊，的越南仔某秘伫2楼巷路讲，听甲心狂火倒，强要起笑起来。较害是阿宝拄好无伫厝里，煞目睭金人相中，记在吴老师牵光食上车
拢无伊发。时间到好啦，伊即种存在即两段读读的做一个段落安尼，会记原来啊。先，我即两段读读，咱才来读一个朗读歌安尼。当伫大夜班的阿伯啊，透早7点转来，听着原仔电脑金鸡甲3万箍拄互光照，念伊烽火砰砰倒，大火着去哩3楼，随干工杜马甲金鸡骂甲厝挂，强要夹起来。会知影打透早的金鸡有了啊半颠半晓，甲昨比起来，袂输变一个人款。规间厝养甲喜喜去，嘛是无菜手。规腹肚底屎阿伯啊，翻身落来1楼敲电话互光照，敢是有看到来电显示的电话款？即个光照有交代因囝袂使接，代志就安尼无下无落。所以说，有当阵真正是，反正讲到钱项吼，大概无几个会足定着的啦。所以这毋知好。时间到，拄我读到一个段落，咱就来读一个朗读歌。115年度国小组的吼，这应该会使感受到和迄个114年度的社会组有真差。有哪就变看吼，反正要来读这个115年度国小组第一篇，破病有够艰苦的。吼，这种看几段？7段，可能咱先读两段吼我读两段，志愿读两段，可能尾啊3段看是哪读的是安怎？吼，来，115年度这个国小组第一篇，破病有够艰苦的红素琴。我读幼稚园的时阵有够歹药饲，身体懒甲卡袂着，就酷嗽，发烧头壳痛。什么款的感冒对我来讲拢袂生分，行医生馆亲像咧行灶骹咧。会记得半年前，有一天放学，我行到半路，煞乌天暗地，1万年啊透大风，落大雨，要米就袂赴，规身躯淋甲湿糊糊。转去到厝，规个人皮皮喘，害啊！我阁感着啊，规身躯软烧烧，袂出去互别人霸占去共款。毋若扫到5脏六腑，强要吐出来，头壳嘛痛甲强要闭开。我敢若感觉眼前乌扫扫，敢若去到另外一个世界共款。好，志愿换你。半暝啊，昏醒，目睭八经，这是啥物所在？眼前所看到的白色的面床，白色的被单，阿母搁趴伫面床边，我的手插一支射针，原来我搁来病院报道啊！想到家己咧是伫运动场还搁活跳跳，甲同学咧拍球走相录，一声线袂振动，要佚佗要耍手机拢无几力。我伫病院住几落工，头一2天我酸骨轮，痛骨折，感觉甲毋正，食毋正困，规个人消散落吧。好，感谢啊。好，有哪我哩，3年嘛来啊，安尼3年才对咧后有哪边读，有哪读2段。有一天阿母接到一通电话，甲我讲伊要去公司一逝，点暝就转来。伊敢若离开1点钟尔。我伫1点钟内底，溪骨夹起来，规个人喘甲真艰苦，若像去互大粒石头缀条咧共款。我要哭无目屎，要喊无落来。这个应该是，这里哪有2个音嘛，2个意思嘛，对无？好，应该是。对。若轮到阿爸来甲我照顾的时，伊会讲故事，讲笑话，我定定互伊人甲一直笑。伊讲的故事甲笑话会当伫
枵兼治病，互我煞袂记得家己是病人。我伫病院精神的时，定定会听到半暝啊有病人咧哀爸叫母，若像去互人凌迟共款。不时会看到一寡老岁仔人，规只手乌青兼热火，亲像去互人苦毒共款，有够凄惨的。看到遮侪可怜孩，常常感觉家己的病无算啥物，家己爱坚强起来。好，感谢Sunny互你读后尾这段。Sunny 无声音是无开麦克还是安怎？正我有看到Sunny，其他时间毋知啥物原因，我就无在看无，也是无方便读。哟，挺几秒啊，几秒真个。安尼可能无方便读个款。好，来我读。每摆我若破病，阿爸阿母就爱甲公司请假，照轮来病院甲我照顾。亲情50不时来病院甲我看，希望我会当较早出院。虽然破病的时阵有足侪人来甲我关心，互我感觉真温暖。毋过破病的滋味真正无介好，搁爱麻烦遐尼侪人。我想要是莫破病，算较会好啦。哦，这听起来看起来是囡仔人嘛吼，当然现主是这个人，就讲作者伊到底是几岁时写伊幼稚园的时阵破病，病到亲情50爱去甲看，这表示无细条的，毋是讲迄个啥。当然，小学较进前的囡仔是毋是会较搞毛病，敢会？因为父母常在毋甘嘛，对无？囡仔淡薄软小小，还是迄个啥无精神，会惊嘛，当然紧送病院嘛。送病院有当阵是写字咧，药啊食者大概就活跳跳。要毋过有当阵若严重就到地，住院几落工，这可能嘛是常在有诶。因为可比讲囡仔，我知捌听着过啥物。肠仔会烧黏的啦，吼，还是啥物，反正就是有一寡状况就对啊，所以变成讲迄个啥，爱住院几落工的，拢毋是简单的，甚至亲情50，佫会去看，佫不时去看的，伊听起来看起来就是，即个囡仔吼，伊幼稚园的时阵，真正，半开玩笑讲法就是，去读幼稚园。读小学进前犯事，是毋是3分1的时间拢伫病出入边？毋知影。总是作者家己写讲，要是莫破病算较会好，这大概是免讲的嘛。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这甲昨咧读的社会组的文章比起来。小学的朗读课对小学生，甚至对高中生，拢无一定好读。高中来读，可能也有才调应付。也毋过，就讲，对咱台湾来讲，台语这个部分，尤其目前中华民国的教育体制，伊也是注重汉字。汉字这个物件其实加足歹学的啦。我毋知各位朋友捌去看过迄个府城教会报，因1886年迄阵打刊的时阵，叶牧师哟，是毋是叶牧师有写一篇白话字的字音嘛，就去讲到汉字歹学嘛。当然汉字歹学毋是干那伊讲起过，我会记得干那。巴克利牧师还是啥，几落位牧师应该拢捌讲起过。若有看文章，我所看到应该就是巴克利叶牧师嘛。马介有无我袂记得。反正伊来到台湾，来到福摩萨，想要学咱遮语言，发觉着讲，竟然哪会含汉字白做伙这，迄着有无好学的所在嘛。无好学的所在，迄是比较出来嘛。
你若敢若即种尔，你实际是学甲艰苦济寡，你袂感觉这歹学啊？你的时阵的情绪是艰苦济寡，毋是歹学。歹学是讲有一个较好学的嘛。啊，所以当你知影讲，其实有白话字通好学的时阵，你才发觉着讲汉字继续歹学的。啊，莫讲是艰苦济寡。啊，所以对目前台湾即个教育体制使用即种汉字来讲，可能就是咱爱有一个认识，就是，互咱后壁的人会使较轻巧啊去用白话字，因为我毋知各位朋友对受教育即条代志的目的到底是啥？有啥物认识无？至少我讲的答案，你罔参考，无一定是100%正确，就是咱为什么爱去受教育，是为着要读册捌字嘛？啊，敢若是要读册，敢若是要捌字知道理，吼？为什么爱受教育？是要捌字知道理嘛？啊，知道理当然你会使透过口语甲别人交流嘛，会使知影一寡道理嘛。啊，毋过捌字即条代志，你无靠你家己袂使啊。啊，当然目前为止，咱看到大部分拢是汉字嘛。啊，你汉字爱开遐尼济时间着，可能到10岁、12岁，你才好多读寡文章嘛。当然，你若真正足拼势，凡是小学到4、5年啊，你就开始偷看，毋是课本的册啊嘛。要毋过，若准讲是用罗马字，那你是毋是会使搁较早就进入册的世界，进入文字的世界？啊，平平拢是捌字即条代志。人外国使用罗马字遐，伊可能小学到1、2年啊嘛，迄个时阵几岁？7岁、8岁嘛。7岁、8岁人就开始现册，开始吸收知识啊。啊，使用汉字的咱，煞爱到11、2岁，才有法度家己去现册吸收知识。安尼就真差着几年啊？7、8岁到11、2岁就差你4、5年啊。你讲迄4、5年，伫人生遐尼久长，尤其现主时，法国讲本世纪出世的法国人，每一个拢有机会活到100岁。所以4年对100岁来讲，只不过是敢若4%尔，敢若影响无大。要毋过，迄是你人生一开始的时间点，对无？因尤其顶世纪啊，是毋是顶世纪？因就爱淡仔咧讲啥物，不要输在起跑点。啊，即个物件一开始就是差人4年去啊，你无过来拼袂赢啦。啊，当然台湾人真正足拼势，所以我都现主是伫世界上徛到一个不哩啊好的位置嘛。这嘛是过去的前辈所拼来嘛。所以可能对咱来讲，台语这个部分，当然现主时的咱拢有在条讲，有在条听，然后咱嘛有在条读。要毋过后壁的人，伊无咱这种环境，通好像阿弟阿嬷讲啦，台语读着学。一出世就台语的环境，当然台语无需要特别开时间去学嘛。要毋过真不幸的是，2020年以后已经无这种纯粹的台语环境啊。啊，你无纯粹的台语环境，甲台语成做一个外国语言来学的时阵，你就要用对待外国语言的习惯来处理才对啊。所以可能就是咱也无共做法吧。所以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我有了。好来，既然先讲，歹势，拄则迄个像慢请讲。大家迄个台语的这个文图，伊是对按倒位而来的。因为我是看戏剧的，我是看电影也是歌戏。这个年代较无人咧教按无啊嘛对。所以即马台语人原则上拢是毋捌字的啊。即马台语人拢是毋捌字的啊。所以当然凡是迄天像咧讲，日本人来了，暂断台湾人用汉学啊，伫咧吸收知识即条路了后，所有遮个台语人就失去看到汉字读文音的能力啊。吼，这是日本人，尤其伫咧1930年以后，甚至1940年以后皇民化，1937年开始皇民化嘛，迄就更较严重啊。啊，国民党来，中国国民党，这袂使来干涉。中国国民党来了是更较粗残嘛，继续吹落去嘛。所以70年来，
1945年来就已经安尼偌久啊，80年。啊，1949以后，中国国民党来了后，尤其白色恐怖开始，就禁止台湾人使用台语，更卡免讲要透过台语来吸收知识嘛。啊，所以无汉蚵啊，台湾人讲台语的人，伊就无啥能力有才调去看到汉字、读台语的文音啊嘛。当然，你刚讲的一个物件就是电脑，差不多1980年代进入台湾嘛，所以台湾人看到电脑伫台语的境界内底，伊袂该读到电脑。伫台语的语境内底，伊讲电脑，也毋过尾啊，一寡佫要讲最近啥物物件，哪来哪侪字词，伫咧台语的语境内底，伊竟然就是直接读中语啊。所以拄则咧问的即个台语人安怎学台语，就是顶世纪的台语人，就是伫日常生活当中学台语啊。听大人讲啊，大人拢讲台语，啊囡仔毋捌就问。还是讲唔对去，就去用纠正安尼吧，可能是。对，唔知你有回答到志愿的问题无？还是你有啥物想法看法？我补充者就是，阮讲的是西讲嘛，因为伊细汉爸爸读过啊无啊，伊爱亲情经啊个三字经，伊当时用叫法通用即个台湾话去叫他读念，但即马都较无啊。因为即种古典汉文的部分，就是我所知是一寡诗社因个伫读念啦，啊，甚至图书馆的册，伊有用迄个啥同音符号去读嘛，伫边仔解写讲哦，啥物零基础成本线啥安尼嘛，吼啊，礼文大东西都是讲遮个古典汉文，甚至迄个啥。现主时60、70岁、70、80岁以上的遮个伫行庙寺的人，遐个佛经也是道教内底遐个经典伊摕出来，伊摕来嘛是拢读台语的啊，嘛拢读台语的啊。啊，当然，迄是现主是60、70甚至70、80岁以上才安尼读嘛。啊，毋过可能我所知是至少20、30年前，遐个庙寺。嘛，拢读华语去啊，拢读中语去啊，所以，现主是60、70岁以下的，伊迄佛经摕来，也是道教遐个经典摕出来，伊就看到汉字拢读中语啊，伊已经无才调读台语啊，因为伊毋捌听着过啊。啊，60、70、70、80岁以上的，因为因去的时阵，迄庙寺内底遐个师傅，因是读台语的较侪啊。对吧？遐个师傅可比讲，现主时国家系统内底至少50岁以上的师傅啊，伊是有才调佛经摕出来是念台语的啊。你50岁以下、40、50岁以下，遐个师傅啊，因伫学校体制，毋是学校体制，就是迄种佛道教迄种学习体制，大家嘛拢中意啊。啊，当然戏出的部分，你若有去看。进 YouTube 会使找到的，哦，你去看亲家卖计较，你去看飞龙在天，你去看人情英雄，这个 YouTube 顶端会使找到电视剧，伊所讲出来台语，其实你若知影，咁咪啥你讲？好啦，你去看的时阵，你就准讲唔知影因啥物时阵翕出来，你就会使感觉到，有一寡台语乃。就侦查就对，我要讲的是，有可能可用亲情卖计较，伊内底差不多袂真罕有啥物中语的字词会走出来啦。要毋过最近这5年、10年遐个戏出，第人名就差不多拢变中语啊啦，人名啦，第流失上紧流失就是人名啦。啊，过来一寡相对较新的遐个名词嘛、物件嘛，嘛拢中语啊嘛。啊，过来就是。迄个演员袂晓讲迄个名词，伊嘛改念做中语啊嘛。因为听伊讲，因摕到剧本的时阵，拢是中文写的剧本啊。目前为止，无听伊讲有人，当然我无去演戏，我毋知影。啊，毋过推想起来，啊，甲有一寡捌看过有人伫咧面册分享的，迄嘛是拢
摕到拢是中文的剧本啊，就是演员伊爱靠伊家己的台语能力，即时翻译做台语啊，甚至迄个演员伊若台语真正好到飞上天的迄种，伊看到迄个中文的剧本的时阵，原底写剧本的人，伊心肝底可能一寡词、一寡音、一寡讲法，迄个演员甚至有才调，甲迄句台词改得搁较换台语的。改得搁较水的嘛是有啊，毋过即种人是愈来愈少啊，因为无即种环境啊，所以透过戏出来学台语，毋是讲袂使啦，只是坦白讲，可能拢是一寡真基本的日常对话尔啦。迄个物件反射，若要用考试来评断的时阵，我个人怀疑，可能敢若美院尔，中级的。你讲遐演员。你讲咱看电视、看戏剧遮的人，要透过演员看剧本，即时口译做台语，然后导演还是现场的人有同意，然后翕起来上网，还是电视报送出来，互咱看到遮的物件，遐台语的物件，遐台语的知识内容。我讲你用教育部即种考试去甲评论，我是感觉可能敢若中级的反射中级，佫毋是每一个拢有才调及格的。因为比光就是及格，就是中级比院嘛。啊，你若4分3的分数，就是 B2 中高级嘛。啊，遐个现主是演员也好，还是咱咱咧看的人也好，纯粹看的人，你无透过有系统性去学习的，我感觉应该是 A2 到 B1 尔。A2 就是迄个啥？初级票，我袂记得应该是初级。A1 可能是入门啦，啊 A2 是初级啦，啊然后 B1 是中级嘛 ，B2 是中高级嘛，啊 C1 是高级 ，C2 是专业级。所以我咧想，我咧猜想，咱台湾尾所有的人的台语能力平均起来，就是 A2 到 B1。你讲要，当然有的人较厉害，当然都。迄目前教育部伊发出来 C2 专业级的证书100张，毋知100张袂？敢若嘛还袂100张。准讲有100张，可能嘛100通张尔。强在一定无超过150张的啊。啊，当然有一寡歌手在民间，伊若是很不屑去参加考试啦，就看教育部遐体制，看遐无就对啦。啊，看伊无，我哪有可能搁去参加？无可能的嘛。毋过，咱认真来讲，要安怎评论一个人有偌高，伊的语言能力到什么程度？当然，考试敢毋定是一种嘛。迄个讲台语当就是林家怡博士我讲过，就是讲，伊有一系列我甲伊大约就我所理解迄种询问法去问嘛，对无？你晓讲台语，会安怎袂晓讲？啊，你有偌高讲台语，迄个偌高讲到一寡评论的方法，还是？顺序嘛，对无？你外口讲，你敢有才调用台语牵师啊，对无？甲一个人教袂晓，教会晓嘛，你敢有才调用台语甲人合作，对无？你甲伊是边顶的，毋是你咧学习的，是咧边顶的。伊咧讲物件，你知捌，啊，你要讲物件，伊知捌，对无？合作嘛，你做一项物件嘛，啊，你敢有才调用台语学一项新的物件？或者是用台语学项新的物件，好像核能啦，什么晶片啦，什么地球科学啦，什么天文地理啥，你今仔日进前毋知，啊，你有才调用台语甲学起来，过来，你学起来这物件，你有才调讲互别人知。今仔日进前你已经会晓，对只讲嘛，你去牵师啊，你去甲人合作，这拢是你已经会晓的啊。啊，即马过来就是讲。你有才调透过台语去学新的物件，今仔日进前你毋知影，有可能即个物件存在真久啊嘛。可要讲的，什么数学、物理、化学，还是天文、地理、历史，什么地球科学啥遐知识原底就伫遐嘛。啊，当然有人会讲，无啊，进作讲的遐无资料啊，无啥，是现主是即个时间点，敢若无一套的册。菜伫遐，互你豆豆去看，还是豆豆去入捌。毋过
不哩啊，侪人伫努力伫拍拼嘛，可要讲迄项啊，当个哩哩酷酷，是毋是咧教数学还是啥？吼啊，有一个美粉汤啊，美粉卵老师，伊嘛是你好教册，吼啊，高雄有一个做吴志宏老师，伊敢是教地球科学的，所以其实不哩啊，侪科目是拢有人伫咧努力拍拼，真差讲无一个单位，无一个组织，或者是伊本人甲伊遮个台语的教学内容写做教材，编做一本一本，吼，按简单的啊，慢慢的深，慢慢的深落去。目前是敢若无即种物件，因为一个不幸的代志就是，中华民国体制之下的台湾，官方语言无法律规定，抑毋过就是事实上的官方语言就是中语嘛，啊，出来拢是插花啊用的啊，所以变成讲咱的台语目前为止无甲一个有系统性通要去学习的。可比讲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台北市的总图书馆。9楼、几楼，伊就是有所有的原住民语言的学习的教科书，对上初阶吼，什么字母的认捌，啊，什么数字的安怎读念、身体啥这，目前咱的教育部对吧？教育部台湾台语商论书书店内底有这个资料，啊，伫台北市的总图书馆遐，因就是规层楼，就是所有的原住民语的遐基础，伊敢若是偏到小学甲6年的款，我今年去迄敢是小学6年，所以敢若就是10几本，就是讲伊迄是偏吼，伫读小学啊，可能就是现主时，一礼拜一节课迄种学习法的进度去偏的嘛。啊，若咱大人有可能你迄12本范式，你惨惨的一个你就甲看完，啊，你就会遐基本的。啊，台语目前就是教育部才会有审定过教科书吧，可能是安尼。好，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即个小学的即个第一篇，大概朋友在帮听啦吼。即篇拄食迄个啥？有一个字就是郑秀明顶悬去抓嘛吼。那轮到阿爸，我就讲那即字就是两个意思嘛。到下一段。那像去，互人认字共款，迄个那应该就是 as like as 嘛，所以即两字那应该是无共款的，对无？那轮到阿爸是 if 嘛，因为有当阵伊就是等于是一个囡仔老爸老母去顾嘛，吼，有当阵阿母顾完换阿爸，阿爸顾阿母，吼，意思讲，若准讲是阿爸，就是 if 嘛。如果吼用中文来讲，后一段我伫病院精神的时阵，迄段的第二组嘛，对无？爱爸叫母，哪像是去用认字共款嘛？所以准讲毋知影哪即个哪是啥，你看到共款的意思就是，我用英语来解释就是 as like as 嘛，袂输是安怎嘛？所以即个第二组即个哪是袂输像袂输去互认字共款嘛，对无？哪像去互认字会使解做。袂输去互认字嘛，啊，所以迄个哪像安怎？干哪轮到阿爸即个，是毋是就是即两个字拢是共一个汉字，抑毋过伊的音调无共款，所以意思无共款嘛。啊，当然到底倒一个水平会较悬，我真无聊的一个感觉。当然有一招，你会使去迄个啥？我等确认有到，就是去迄个，迄个啥？迄个我确认算第3条。你去语料库遐拍字，凡是伊就会加有哪即字的句拢找出，这可能有够多。当然要安怎去分辨讲到底是倒一种较多，我真袂记。有当阵是感觉讲，敢若是若轮到阿爸迄个哪敢若较济，毋过若读到。那像去互人认字共款，敢若是迄哪较济哦，所以有当阵这日常生活当中，我真念袂出来倒一个较济啊。有歹势，毋知咱台顶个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安尼，咱可能也再来读后一篇。3年甲 K 罗对只无读着。后一篇第2篇阮小妹啦，我看几段，1、2、3、4、5段，安尼是毋是？
咱讲读一段，吼，我读第一段志愿，第二段啊，第三段迄个乌娜啊，Sunny 第四段啊，最后一段 Carol 哦，Sylvia 就罔听，阮咧读即个，我毋知出入去无，115年度的学生做朗读稿，应该是有啦吼，你可能爱找一下。开讲式，开讲式，会使看一下。啊，迄个庄雅文博士伊有甲伊画顺啦，就讲什么时阵倒一个字读轻读，倒一个字读变调，还是反正有画线就对啦。你看应该就知影。那种我以为你已经会晓讲的啦，吼，啊袂晓讲的当然爱搁开淡薄仔时间小认白一下。咱来读这篇，第二篇阮小妹可爱派。人讲一个囡仔较饶者三个大人，我原来有一种感觉。我有一个3岁小妹。目睭圆圆大大蕊，生做有够古锥的，阮拢叫伊阿妹啊，阿妹啊吼，伊即个妹是第7条嘛，啊亚前变调就敢若2种，就是亚前迄字若是第2、第3、第4，吼，即种的就拢会变第1条，吼，啊若剩的就是拢变第7条，啊所以第7条的字，伊后壁倒一个亚。伊毋是无变调，伊是变第7条，哦，所以大概是安尼啊。所以我拄仔咧看即个，我就问，雄读无啥会出来吼。阮拢叫伊阿妹啊，虽讲细汉啊，也毋过有影是赤白白。好来，志勇啊你。我和伊差3岁半，伊姓好，我姓猪，我常常互伊欺负。变摆若是为着小可代志咧无欢喜，伊就会起背面。即时我就会走敢若爬咧，万不离走伤慢，定叫会互伊，会去互伊修理甲密密麻麻。正当毋是叫妹无警队，三拍无警卫。所摆我常在同阮母啊讲，是安怎爱有小妹人。我足想要做孤查某囝，足想要。阿爸阿母敢若照顾我、爱我就好，一直到有一摆发生一件代志，我才知影讲，其实我是听阮小妹。好，感谢。有哪话你？迄天阿爸伫灶骹咧煮食，阿母伫房间咧煮衫，我含小妹伫客厅咧办公会啊。啥人知影一个无注意，伊杀一支家刀。搁伫碰椅顶悬丢来丢去，看伊安尼，我实在是紧张甲心脏将要跳出来。念伊话讲：阿爸阿母，紧出来啦！阿妹仔举家刀咧耍，足危险的呢。反正是抽油烟机含电风开伤大讲，因拢无听到，就伫即个时阵。小妹打一个无好势，就为碰椅顶摔落来。我惊迄支家刀会去甲伊拄着，就三步做一块，装去甲抢过来，好甲再抢有着。若无代志会变做啥款，我是连想都毋敢想。好，感谢。三年你。阿妹啊，无定着是互我的反应迄惊着。第二涂骹哪好哪话讲，阿爸阿母还是抢我的家刀，叫伊还我来。即摆我看阿妹啊，哪吵哪要甲我拍款，我煞亲像手袂断啊，来死我。若无选，颠倒是笑出来。阿爸和阿母邀伊讲，当是发生啥物代志？我也因才知影讲，我是惊小妹会着伤，也无顾家己的安全，拼性命要甲伊家刀抢过来。好，感谢。叫哪里？你讲真前，阿母甲我揽嚟讲，阿海啊，你已经大汉啊，会晓照顾小妹，真有做大姐的范呢。我甲阿母应讲。因为伊是阮小妹啊，无晓伊是要笑啥人啦。自迄天开始，
我知影我会疼惜小妹一世人，因为伊是我上爱的姊妹啊。好，感谢啊，这个这是最后上爱姊妹啊。我毋知呢，我会疼惜小妹一世人，啊，煞变姊妹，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共款无共款的想法看法。当然，姊妹啊，对其他人来讲，因两个就是姊妹啊，无毋对嘛。毋过伊安尼讲，伊是我的姊妹啊，我个人感觉小可怪怪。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伊叫因即个妹妹吼，叫阿妹啊，因为小妹吼，不管有足侪音嘛吼。当然大部分都讲阿妹啊，还是啥物小妹，还是啥嘛。毋过我咧想，伊超工要写罗马字，应该就是甲迄个音用即个罗马字记录。当然，我咧猜想应该嘛是姊妹的妹迄字无毋对，毋过有当阵啊，就是伫迄个啥厝里的称呼啊，有当阵会取代因家己的名，对无？就敢若最近嘛，常用个出名声迄个总统嘛，伫因厝的人拢嘛去用叫弟弟啊。你不管几岁，你顶悬就是有老爸老母，搁你的兄哥兄姐啊，你就是永远人的弟弟啊。啊，所以这有当阵啊，要安怎讲？伊叫阿妹啊，即个嘛是算啥？因厝里即种或者家庭内的称呼，正做伊的名嘛。伊的名强在毋是即个名啊，这嘛毋是伊的称号晓还是称谓嘛？称谓叫台语读了是毋是称谓？对吧？有爸爸，有妈妈，有姐姐，有妹妹，即两个互相是即个 call up 派是阿妹啊的姐姐嘛，吼阿妹啊是 call up 派的小妹嘛，对无？所以姐姐小妹这是称谓嘛，称呼嘛，称谓嘛，爸爸妈妈嘛是嘛，因强在有名嘛，毋过第一段直接讲嘛，阮拢叫伊阿妹啊，当然这一定毋是爱讲妹妹吧，还是安怎我毋知，我无确定，反正就是用罗马字来写，敢若是用罗马字，就无需要讲爱汉字是啥，就写罗马字，互你看，你搁淡薄咧管汉字是啥，就敢若有当阵有一寡人，伊咧问的一寡字啊，我会感觉迄明明是一个拟声词，伊煞一直要去问讲迄汉字安怎写着，就拟声词，你问汉字是要创啥？就拟声词，你问汉字要创啥？会奇怪，所以可能到目前的咱，我是渐渐无爱去注重汉字啦。有当阵可能嘛想讲，应该今仔较袂啊，就是你管他汉字安怎写，反正咱会使写罗马字啊，手机啊，你会使用罗马字拍嘛。我就讲嘛，拟声词无需要去找汉字来斗啊。你讲其他的，即两个有看到啥物词诶？迄有当初爱阁想一下，因为一寡词你若愈无讲，就愈袂记起来。好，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只是一个囡仔较老者三个大人，这是毋是有一个类似的礼俗谚语哦？什么娶一个某看赢三个天公作晓，敢是安尼？就讲一个什么岁看赢三个什么岁安尼啦？应该是这个无对。安尼我看这篇我拢小学啊，嘛是有一寡迄个啥，几落个迄个什么跳出来、紧出来、摔落来、抢过来、笑出来。抢过来，即种我讲迄个做啥？对我来讲，我是对迄个中语的迄个叫做方向动词遐对照来，所以
我就讲中语遐的变调无足多，无足复杂的，都讲简单的尔嘛。什么两个三声塔色会安怎？啊，当然什么什么不是不要不准，迄个不嘛，听讲伊嘛是属于变调一部分，迄可能较早你学校无甲你好就不管啦。啊，不过伫台语的部分，就足侪种变调的嘛。啊，即种什么跳出来、引出来、摔落来、唱过来，即个就是看你后壁有斗物件无斗物件来决定你变调是要安怎变嘛。我感觉你这个若有家己算掌握到的时阵，大概变调的部分就会使避免不哩啊济，因为变调无正确，或者是无顺，互听到怪怪安尼，就会使避免迄种状况啦。然后佫一个什么所在？走干那杯，吼，第二段第三段，伊是走干那杯。啊，曾经有人讨论讲，这是走干那杯，啊，这是走干那杯。干那杯甲哪杯，就可能拄只类似迄个哪的前差吧。这是走干那杯嘛。啊，当然，你读足紧的是，即是我的走干那杯。可能你无一定听得出来迄个前差，啊，另外就是走干哪杯，我毋知听得出来迄个前差无？这是走干哪杯，这是走干哪杯。当然，迄个情景、迄个语境应该是共款的，也毋过你伫念的时阵，应该是有前差的。走干哪杯，吼，鼻音嘛。走干哪杯是无鼻音的，啊，伊念过时阵，其实足紧的，就无一定随听会出来啦。我讲无一定随听会出来是，你若要叫你听写的时阵，你无一定写会出来即4字，或者是迄个干还是假，你无听无准的时阵，你就写对别字去啊，应该是安尼。啊，当然迄个语境我讲是共款的啦。是共款的啦，好安尼，毋知咱大家有没有有啥物想法看法？可能会使有人会使读甲长一寡安尼，拄则是敢若迄个啥？拄则迄个像有啥物讲话遐啥呐？拄则伫顶一拍的时阵，歹势，伊拄则志愿问一个问题了，我袂记另外一个朋友。应该是算你拄则，嘿啊，哇，三年你会记你拄则想要分享啥无？安尼，这篇我感觉应该就是差不多700字左右啊吧。因为就讲因这朗读歌拢是700至750字嘛。吼，是啊。啊，几个句的李小讲语，即句的李小讲语，小妹无紧喙，小拍无紧胃安尼。7月半暗毋知死活，所以嘛是拢会用即种李小讲语出来迄种的。所以我讲对学生囡仔真正不了多爱挑战。好，安尼，我看，拄则是托就是5讲读一段嘛吼，安尼。有人要读较长的无？还是自头读到尾安尼？有啦，还是 Carol， 或者是志吧？我毋知你有无人要考试无？考试敢贵啊？啊袂，即个你才要考，24、24、25吧？是毋是？敢若是迄对，敢若24、25。伊即届旧年之前敢是8月，今年变7月安尼。我明年3月才要考。明年3月考吼，安尼明年3月就是今年12月报名吧，印象中。敢若10月11月迄个简章才会，今年我毋知，伊就是敢若拢迄个啥，我就讲因敢若是即摆拢会排年度的迄个考试的一寡，或者啥事件，敢毋使讲事件。就是流程还是啥物会听数嘛？就讲考试进前差不多是3、4月日报名的款，
像今年就是3月初2月底迄阵考试，啊，然后敢若3月底4月初会公布成绩，然后就是后一摆考试的报名开始4月，敢若是4月，我印象对。啊，4月是即个7月考试的报名开始，啊，然后敢若是考试迄天的进前1个日，也是4礼拜就寄迄个准考证互你，所以等于是讲伊安尼办20年未？我毋知20年未？就讲应该是哪来哪固定落来才对啦，因为前几年啊，5年还是几年，我袂记得。就是讲，本正1年1届，啊，3、5年进前变1年2届，甚至听讲捌有1年，还是连续2年，讲总共办5届、几届，我袂记得。伊迄我也毋知影。我是敢若2019年才知影，啊，才啥开始参与啊。安尼，迄个送，K 罗要先读过，还是有哪？第一篇无，我第一篇无对着。安尼好，安尼要读第一篇吼，好啊。啊，你读第一篇，安尼几只我看。你无对着第一篇，好啦，你要读第一篇，吼，你读第一篇，来，咱来听 K 罗读第一篇。后边有够艰苦的，红素琴。我读幼稚园的时阵，实在有，歹势，我倒读一遍。我读幼稚园的时阵，有够歹腰刺，身体揽甲吸袂着，就酷酷扫，发烧，头较痛。什么款的感冒对我来讲，拢袂生分。行医生馆亲像咧行灶骹咧。会记得半年前有一天放学，我行到半路，煞乌天暗地，1万年啊，透大风落大雨，要避都袂赴。规身躯淋甲湿糊糊，转去到厝，规个人皮皮喘，害啊！我感着啊，规身躯软烧烧，袂输去互别人霸占去共款。扫甲脑中热火，强要吐出来，头壳嘛痛甲强要闭开。背金，这是啥物所在？咱前所看到的白色名称、白色被单，阿母搁趴伫名称边，我的手插一支石针。原来我搁来病院报道啊，受到家己日时伫运动场，再搁活跳跳，甲同学咧拍球走烧肉，一声煞袂顶袂动，要佚佗要装手机啊，身骨轮痛骨折，艰苦甲袂正食，袂正困。哦，这个是哦，规毋是人消失落目。是毋正食，啊？这里是毋是卖艰苦甲，当然咱来讲艰苦袂食袂困嘛吼。按过我们伊就是要改写，毋正食毋正困，可能有食无啥食，有困无啥困，所以袂食袂困是敢若拢无食，拢无困。当然可能米一寡，担一寡，啊伊是咧破病嘛，所以伊改写毋正食毋正困，含咱所理解袂食袂困，应该佫无共款啊。好，歹势你继续。艰苦甲毋正食，毋正困，规人消散落目。有一天，阿母接到一通电话，甲我讲，伊要去公司一转，连暝就转来。伊干那离开1点钟尔，我伫7点钟内底，屁股凉起来，规个人喘口真艰苦，若像去互大粒石头缀条条的共款。我要哭无目屎，要喊无落来。若轮到阿爸来甲我照顾的时，伊会讲故事，讲笑开，我定定互伊人家一直笑。伊讲的故事甲笑开会当治枵兼治病，互我煞袂记哩家己是病人。我伫病院精神的时，定定会听到半暝啊有病人咧哀爸叫母，若像去互人啉猪共款。不时会看到一寡老岁仔人，有
规支手乌青兼冷火，亲像去互人苦毒共款。有够凄惨的，看到遮济可怜代，就像感觉家己的病无算啥物，家己爱坚强起来。每摆阮若看病，阿爸阿母就爱甲公司请假，叫人来病院甲我照顾，亲情50不时来病院甲我看，希望我会当较早出院。虽然看病时阵有足侪人来甲我关心，互我感觉真温暖。毋过看病滋味真正无介好，阁爱麻烦遐尼侪人，我想也是莫看病算较好啦。好，感谢。毋知咱台顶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即两篇，咱今日读即两篇。拄食即篇第一篇，就讲迄个哪还是哪嘛吼。我拄仔看的时阵，敢会使咱小小的结论，就是讲，若是句号后壁，迄个字可能读哪嘛，那安怎嘛。啊，若是逗号后壁，就是哪像去互人认字。当然，即个我咧看起来，即个小结论，敢真正完全适用，我也无确定。总是以即篇来讲，看起来敢若是，若句号就表示头前迄个意思到遮煞嘛，啊，所以后壁就是若安怎if嘛，啊，若逗号就是讲，头前还未讲煞，伊开始要讲头前迄个现象会致到啥物效果，对无？那像叫人认字共款。当然，若准讲伊无是咧句中嘛，上尾一段每摆我若破病嘛，迄是if嘛，甲即夜的。顶悬迄个若轮到阿爸因那应该是共款的意思，所以我才是毋是简单结论讲，若准讲是句号后壁迄个那就是 if， 啊若逗号后壁可能是 as like as， 可能是安尼。反正未来若准讲有看到其他无共款的时阵，现主是我做的即个小结论，可能咱就暂时插旗做记号，讲安尼来记。啊，另若有拄着无共款的时阵，咱再来看卖有啥物方式会使去认捌，还是去分辨安尼。这是这篇。啊那阮小妹咧，毋知咱台顶嘅朋友有人要读较济无？我来读。好，来，互你读，有哪读？第二篇，阮小妹苦阿派。人讲一个囡仔较老侪三个大人，我原来有即种感觉。我有一个3岁的小妹，目睭圆圆大大蕊，生做有够古锥的，阮拢叫伊阿妹啊。虽讲细细汉仔，也毋过有影是赤白白的。我含伊差3岁半，伊想好，我想低，我定定互伊欺负。见摆若是为着小可代志咧无欢喜，伊就会起屁面。即时我就会走敢若飞咧，万不离走伤慢，定着会去互伊修理甲咪咪毛毛。正讲是相骂无拣喙，相拍无拣位。所摆我常在甲阮阿母讲，是安怎爱有小妹啦？我足想要做孤查某囝，足想要阿爸阿母干那照顾我、爱我就好。一直到有一摆发生一件代志，我才知影讲，其实我是真疼阮小妹的。迄天阿爸伫灶骹咧煮食，阿母伫房间咧煮衫，我含小妹伫客厅咧办公会啊。啥人知影一个无注意，伊杀一支家刀，搁伫碰椅顶悬丢来丢去。看伊安尼，我实在是紧张甲心脏就要跳出来，念伊话讲：阿爸阿母紧出来啦！阿妹啊，举家刀咧耍，足危险的呢。凡说是抽油烟机含电风开伤大港，伊拢无听到。就伫即个时阵，小妹打一个无好势，
就对碰椅顶摔落来。我惊戏机家刀会去甲伊拄着，就三步做一发，总去甲抢过来。好甲在抢有着，若无代志会变做啥款，我是连想都毋敢想。阿妹啊，无定着是去互我的反应吓惊着，坐伫涂骹，哪吼哪话讲：阿爸、阿母、阿姊抢我的家刀，叫伊还我啦！即摆我看阿妹啊，哪哭哪要甲我拍下看，我煞亲像7月半啊，毋知死活，若无选，颠倒是笑出来。阿爸和阿母交疑讲，当是发生啥物代志？尾啊，因才知影讲，我是惊小妹会着伤，才无顾家己的安全，拼性命要甲迄支家刀抢过来。迄天要困之前，阿母甲我揽落讲：阿海啊，你已经大汉啊，会晓照顾小妹，真有做大姊的班呢。我甲阿母应讲，因为伊是阮小妹啊，无笑伊是要笑啥人啦？自迄天开始，我知影我会疼惜小妹一世人，因为伊是我上爱的姊妹啊。好，感谢。毋知咱台顶嘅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就是这应该是交易，就是正手机呢，第一趴倒算第三抓交易。交，有阵我会买去有种会砍去，因为晓离甲摇离，我看嘛，伊应该是，我拍摇，因为是徛新房嘛，伊徛新房，摇离两个拢是个音嘛，两个拢是个音，所以。这咱这边小学生的字嘛无好读啊呢，摇移，拢是第5条。好，毋知咱台顶面有啥物想法看法无？我要讲，请讲，嘿，志源讲。第二篇的倒评第三段上尾几句啊，好佳哉抢着，若无遐，有人捌听过这款用法，就是讲。真好滴，我物件价早有交着，毋免加半工来遮摕，就是好滴，好滴，咱定咧听，就是好滴加载嘛。那阵好滴即个词，就是有人会安尼讲，嘿，对。有会安尼讲对，啊，所以有当阵啊，就是迄个啥。教部收好滴啊，好滴，伊是第4条，伊用中文去解说，就是幸亏幸好好在，好在是中语哦，好在是中语哦，因为即马就是对教部拢都过来，教部的常用词词典是甲3个词当做。另外意思嘛，加载好加载，甲好滴啊呢，吼，伊记的咧，好滴无去，无煞加走一抓。因为迄天咧查加载好加载时阵，就是好滴无去，无煞加走一抓。就讲要甲伊变掉毋变掉，因为这是算复数嘛，就讲好加载抢有着，好加载抢有着。就讲好加载即个词，你到底要甲伊切开，真做一个变调变解无？伊变调变解就是无用符号隔开啦。就讲即6字，好加载抢有着，还是好加载抢有着？啊，志源提出另外一个词是好滴，好滴抢有着，好滴抢有着，大概是安尼的精差。
所以我是还袂晓安尼讲，就是还袂晓甲好滴摕来当做家财啊，好家财来用啦。目前是安尼。而且目前就是安怎讲？后来即个好家财，即个教典例句是安尼。好家在有你伫咧，无我就惨嘛。伊是念好家在有你伫咧，无我就惨啊！毋过迄个无我就惨啊，伊嘛无用，斗好甲伊隔开。也毋过咧，若准讲家在即个句的时阵，伊是安尼念的。家在你有炸雨伞，无咱就爱压雨啊。家在你有炸雨伞，斗好无斗好，咱就爱压雨啊。含拄则迄个无我就惨啊，甲即马无咱就爱压雨啊。迄个念出来，迄个啥，结果我感觉是共款的，就是迄个无拢无变调。也毋过即句家在你有炸雨伞，无咱就爱压雨啊，伊煞有斗好甲伊隔开。顶一句是好家在你有伫咧，斗好无我就害啊，伊无甲后壁句是无斗好的，所以对我来讲，安尼无即字伫即搭正确实是。对我来讲，我不管有斗好无斗好，我拢袂读变调，我著读本调。无，我著害啊；无，咱著爱压雨啊；无，著安怎啊？第即个第二篇即篇文章内底啊，好家在有唱着，也是好家在有唱着斗好，若无斗好，所以即个无字，伊的原理应该就是迄个若有省略去。即是咱台语人。讲啊足顺的时阵，迄个若字就会省略去，无我就惨嘛，无咱就爱压雨啊，对吧？家在你有炸雨伞，若无你若无炸，咱就压雨嘛。好家在你伫咧，若无你若无伫咧，我就惨嘛。所以咱伫讲话的时阵，大部分拢会甲迄个若省略去。伫即篇文章，敢会是因为小学嘅，所以无甲若省略去，我毋知影。感谢志源提出讲有即个好滴，即个斗一字无，对无？好家在安怎？无安怎？好家在 A， 无就 B， 家在 A， 无就 B， 好滴 A， 无就 B， 就是差不多会使用一个算固定的。好滴无去，无。煞加走一逝。即句话应该是淑琪老师的声，伊的例句是讲好滴无去，无煞加走一逝。我若要做一句，莫用，因为即句有两个无嘛。我敢若要留中迄个无的时阵，我可能即摆该做啥？好滴有来，无煞减领一分，还是煞减食一顿青草的？因为有当初就是安怎讲？要请人客，也是要分什么物件时阵，就是有来有分啊。你无来就准拄煞嘛。伊的例句是讲好滴无去，无煞加走一逝嘛。我这样做的一句就是讲好滴有来，无煞减食一届，还是煞减领一届，还是安怎？反正就看你要做什么句。我即摆要讲的是，目前咱看教典的例句内底啊，就是不管伊是好家在，还是好滴。就是会斗一个物件嘛，什么好滴有来，好家在你有来，还是好家在你有走，不管，就是好滴 A 一句，无就安怎？当然，即个好滴是用煞嘛，就是一个语气的转换嘛，无我就惨嘛，无我就害啊，无咱就爱压雨啊，这当然是另外一个结果嘛。可能。硬要讲就是好滴安怎的时阵，伊可能真正斗一个煞，较有迄个做啥完整的语气啦，应该是安尼。好，毋知咱大家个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是的，袂使了了。无问题，无问题。因为我就讲迄个教典40点，反正咱就用台语来开讲交流反正有文本是较好，安怎讲？先做一个单话，还是开讲的一个文本啦。有提起上好表示讲，你的读到咧当时真好。就是说，
就是讲，将个讲意思，毋知是毋是啊？重点毋是伫遮刷去，就是即摆才会签无签即个，就是拄好签叫用说，就是有一个叫做签啊，伊是拄好的意思。迁都迁啊，你换签啊？啊，对。你个拿春水的小说内底有用足侪甲即种迁都迁、抢都抢的，啊无就城都城，即种就是敢若就是迄个啥，袂输是庆忌拍着杜在空啊呢，就讲那大部分的机会拢袂发生，啊毋过伫即个时阵有发生啊，所以就讲迁都迁，还是都迁，我是拢听着。我日常生活较罕咧听到有人直接安尼讲啊，我就讲你读那纯粹的即个开发结子的作品，伊就用到足侪解，迁都迁还是都迁，对无？1000、2000迄个千字嘛，就是都迁啊。伊袂用万即个字呢，唔知影，袂讲都万啊，袂讲万都万啊，即差不多算固定讲法了吧？迁都迁、抢都抢，还是都迁都抢即种。应该是英语可能 by chance 就是真偶然、真巧合，就是我讲嘛，袂输庆忌拍着杜在空啊呢。我哋有想到啥，就是罔讲、罔分享、罔参考啦。好，安尼。安尼，马文，请讲。马文是真朴，逐项拢知。无，这是拄好，有当时朴毋朴，迄是另外一回事啦。总是我哋提出来，大家互相分享。参考安尼，好安尼，因为时间的关系，咱今仔日读的即个115年度小学的即个朗读稿，读2篇啦吼，暂时先读到这。感谢台顶的朋友做伙来读念，也感谢大家的朋友听我咧顶悬网读网分享网交流。咱今仔日读到这，感谢，谢谢，拜拜，再会。多谢会，再会。